苏克山啊，走！我这几句话怎么也有点火上浇油啊？哎，你有什么好方子？你说，我也是两位要八个字：去他娘地，咱自己干！好。 哎，还是苏副政委这个土方子管用啊！王先生，您擦把汗吧。没事，不用擦。哎呀，那我给您擦擦吧，您看汗都掉下来了。 从长春到大西北，这一路上你就这么一直护着它呀？你们不知道，这镜片可是世界上仅有的两块，光打磨它就用了两年。两年呐！我告诉你们，打磨它不但用了很多人，还费了很多工序呢。你们说？ 它金贵不金贵啊？那是金贵。还有什么困难没有？上次导弹实验的数据我看过了，对导弹的跟踪测试只能说是个大概。 手段太少，太简单，关键数据根本无法得到。那枚导弹打成就是胜利，但是现在我们自己的导弹就不一样了。关键数据如果得不到的话，对导弹的改进和检验，这都是个大问题。王大亨同志已经带着一群去基地了。除了他自己带去的设备以外。 苏联人留下的东西，也请他帮着用起来。哦，有大恒同志在，我就放心了。孟教授啊，这些东西。 都是用外汇堆起来的，他们在的时候，不让我们的人动，干预不干完，这说走，抬屁股就走了，扔下一堆烂摊子，让人心疼啊。这些爬窝的设备还有多少？有啊，其他站点也有这种情况。王教授，这么短的时间内，您能想办法让这些设备？ 重新的运转起来吗？李副司令，你放心吧，保准误不了事儿。真的？<笑>那我什么都不说了。王教授，需要什么后勤保障，尽管说话。别的倒没什么需要。李副司令，就把这部车配给我吧。这个啊，太没问题了。 王先生，您还是到驾驶室去坐吧。我才不呢，这上面凉快，好看风景。王先生，您多吃点这个蛋。你说美国的西餐。这不错，尤其是李副司令。黑人坐能烤羊肉，不比咱们人。王先生。 没想到咱们整个光学测量系统这么快就搞好了，哎，您留下来看咱们导弹发射吧。哎呀，不行啊，所里事儿太多，得回去啊。秦孝阳就等导弹成功了结婚呢，王先生，您不来啊，实在太遗憾了。是吗？希望你能参加呀。哎呀，那我老王只能在这儿提前给你道喜了。谢谢，您太客气了。
说起这个遗憾啊，我这次啊，在这基地就落下个遗憾，就是啊，没赏到大帽上15的月亮。本来呢，在来之前，我那老伴儿啊，见我带了毛衣，就怕我在家过不了中秋节，还特意啊给我塞了9块月饼呢。你说我明明是记着的，可就这工作一忙啊。 王教授，哎呀，李司令，王教授，李副司令，听说你把整个设备都弄好了，谢谢。哎呀，客气啥？哎，李副司令，没误事吧？没误事，一点都没误啊！王教授，你不仅用你自己研制的宝贝设备把苏联人留下的烂摊子给收拾好了，还帮我们带出了一帮徒弟啊！王老，您是头功啊！哎呀，李副司令不敢当啊，只要没误你的事儿。 那我就算交差喽。那我们可就放心了。哎，李副司令，成功的时候啊，别忘了给我发个电报。我知道你们保密，就仨字儿：汪大恒。我就明白了。不是，李副司令，我可等着你们好的消息。哎呀，王老，费那劲干什么呀？你就留下来等着看发射嘛。所里事儿不是多吗？不行。 你到我这儿了，就得听我的，而且孙司令一再嘱咐我，也真诚的挽留你们，等着看发射，啊！另外来了两位同志也不要走，等着一起看发射，就这么定了。哎，王先生，您这是要走吗？哎，王先生，您再等一等，哎。 您不是说好了要看发射的吗？王先生，哎，司机师傅啊，你先别开着车啊，那个首长马上就到了。王先生，您再等一会儿，首长马上就到了。您放心，再等一会儿，哎，您看来了。王教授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李副司令，不好意思。 所里工作实在是太忙啊！你这把我整的是措手不及啊！王教授，你就是执意要走，也不能就这么个走法。再留一天，多留一天行吗？明天走。李副司令，您这是？王教授，您为了我们的设备，连中秋节都忙忘了。 我在这儿给补上，遗憾的是今天的月亮稍微扁了一点儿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用军人的赏月方式一样能赏出气势来。小杨同志，哎，请。王先生，请。王教授，请。李副司令。 这种赏银的方式，我还是第一次呀！请。1960年10月23日凌晨4时40分，装载着3枚国产地地导弹的专列从北京出发。 200多名科学家和科技人员随同前往，参加导弹发射试验。10月27日13时20分，装载导弹的专列抵达发射基地。老人，
哎呀，老苏，哎呀，是你呀！哎呀，哎呀，老伙计，我以为你埋在上甘岭了。真的呀，是老子把鬼子埋在上甘岭了。你跑这儿喝西北风来了？你我是老苏啊，这导弹研究院都是科学家，你老苏跑去干什么去了啊？老子我造导弹，你造导弹那叫扯淡。老苏，快带我先去看看导弹吧。我。 只管造导弹，不管看导弹，不是什么？你听我说，这事儿我做不了主。请示乔院长，哎，不够意思，真的，你太不够意思了，董事长，董事长，乔院长，哎，能不能先让我过过瘾，先看看咱们的导弹呢？哎，急什么呀？你这个打导弹的人还怕见不着导弹？看可以。 但你一定要保证要把它打好。那没问题啊，只要你们的导弹没问题，我们基地的官兵就是用人打梯子，放了血弹燃料也要把导弹发上天去。你说的啊，我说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导弹绝对没问题。哎，到时候我老苏，哎，就坐在导弹经过的路线上，你看好吧，你就。看你老苏的了。好啊，你们两家都这么有把握，我这信心。 就更足了，首长。情况怎么样？导弹已安全运到基地。好，你去准备一下，咱们马上去基地。是。首长。嗯。张参谋刚才跟我说您要出院。是。 这可不行啊！您犯着烧，心脏有问题，现在这个时候可不能出院啊！孩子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办呢，很大很急，必须出院。让他再低快点，我受得了吗？10月28日。 导弹在发射基地开始进行水平测试。来，喝口水，暖和暖和。谢谢。辛苦了。怎么样，还稳定吗？可以。目前只有一台加注泵，是苏联的，上次运过一回就坏了，现在苦于找不到配件了。哦，我们已经委托一家工厂生产了，但是。 现在货还过不来。如果没有加注泵的话，导弹的特种燃料就无法从槽车转注到加注车中。还有没有别的办法呢？啊，我们已经想了一个土办法，但是不知道行不行，正在试呢。哦，那我们去看看，走。 由于燃料不稳定，遇到铜、铁等重金属容易分解甚至爆炸；遇到木材、棉花等有机物质，又容易燃烧。所以，我们的办法是：首先把车厢的地板洗干净，然后铺上聚氯乙烯塑料薄膜，这样燃料滴到地板上就不会燃烧起来。这个时候，我们把燃料从槽车里抽出来，倒进一个经过钝化处理的铝盆里。 然后把玻璃瓶抽成负压，这样燃料就能流进玻璃瓶里，最后把燃料倒进加注车里。同志们动脑子了，你用什么东西抽？打气筒。打气筒？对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是说把那个打气碗翻过来，这样。 打气的动机就可以抽东西了，是吗？首长，我们试过，挺管用的。可你想过没有，那是50吨燃料啊，得抽到什么时候呢？只要能用，打气筒好办，多着几个来就是了嘛。首长，我们算过，一把打气筒不停下来，一上午能抽2吨，要是有20几把打气筒，一抽这问题不就解决了？ 可是，衣服怎么办？战士身上穿的都是棉衣啊。首长，您放心，我们有办法。那防护服呢？
这可都是有毒的液体啊！我们也有办法。钱院长，你要同意这个方法，我们就下决心干。我曾经说过呀，我们的官兵就是把血放了当燃料，也要把导弹发出去。您放心吧，保证完成任务。一定要注意防护。 十一月四日，导弹完成水平测试，处理在发射台上。最后对导弹进行垂直状态下的测试。怎么样了？导弹的垂直测试，各项技术指标完全合格，可以加注了。好，立即加注。李副司令，我就把它交给你了。你就放心吧。 计划完毕，听指示。归队，是。从现在起，有屎有尿都给我拉在裤裆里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准备上装备。 报告首长，整装完毕，请指示。好，开始吧。是，天地都有，各就各位。张副总长，这儿太危险了，我在这儿盯着，你们先走吧。别啰嗦，我今天的岗位就在这儿。 张爱萍亲自坐镇，眼看着一车车燃料加注到导弹燃料箱内。导弹完成加注后，情况良好，发射测试弹着区已经进行过几次综合演练，设备运行良好，准备充分，气象条件符合发射要求。 聂帅，现在是万事俱备了。嗯，聂帅，现在是万事俱备了。嗯，东风也不少啊，咱们基地的名字不是叫东风实验基地吗？有的是东风。嗯，那好，预定的发射时间就不变了，明天上午9点。好，李副总，走，下面就看你们的了。我说。 这个摊还是我来裱吧。都一样，不就是两颗脑袋的事儿吗？聂帅，3年前的时候，我跟炮兵的陈司令保证过，如果是我孙继先误了事儿，身子给我送回老家去，脑袋他拿走。今天啊，我还是那句话：如果明天的发射有闪失，我的脑袋你拿走。聂帅，我也用脑袋担保。不管是成功还是失败，你的脑袋都得保护好了啊。
他在这不行。苏克山，到。钱院长的脑袋你给我看好了，他的脑袋别说是出事儿，就是磕了碰了，先要你的脑袋。是。老李，你说你这张嘴啊，你说点吉利话吗？你说脑袋干什么？你看这脑袋。成功前啊，谈谈失败，我看是好事啊。敢谈，说明心里有底气。要是连这两个字都躲着，那就说明心里虚呀。我们就是冲着成功干的，但是要做好失败的准备啊。嗯，说的对。失败了也没什么了不起的，大家不要有顾虑。明天要打的是我们自己造的第一颗导弹。成功了算你们大家的，失败了记在我聂荣臻的账上。要不然，你们在这儿又吃苦又受累的，我还来干什么呀？我来就是担责任的。大家不要慌，平时怎么练的就怎么来，没有问题。同志们，我们国家自己制造的第一枚导弹，马上就要从你们手里起飞了。这是你们的光荣啊！一定不要紧张，要沉着，要冷静。党和人民信任你们，相信你们一定能顺利地完成任务。现在进入一小时准备。元帅同志，导弹试验发射工作全部准备完毕，可否进入发射程序？请您指示。同意。是。全体各就各位。六。向左向右转。炮炮走。请各位首长撤离。是，元帅同志，总理电话接通了。喂，我是聂荣臻，报告总理，我们成功了。嗯，好，好啊，聂老总啊，谢谢你们。祝贺同志们！是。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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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
感谢您参加工作会议。把这个收起来。哎呦，谢谢您，任总，谢谢您参加我们的婚礼，谢谢您，请坐。谢谢，感谢您参加我们的婚礼。吕副司令，谢谢您。谢谢。祝贺啊！副政委，祝贺。感谢您。贺什么贺？谢谢您。祝贺你啊！谢谢。快坐。来，各位领导，我给你们把酒倒上。多喝一点，喜酒。好，司令员啊，您能喝，我的喜酒要多喝一点。你这小子现在可地上记不上，我今天奉陪到底。好，您多倒点，多喝点。好。哎，多喝点。好，谢谢。祝贺啊！谢谢您。这快挑日子。任总，您多喝点。聂帅，请您给我们的婚礼说几句话吧。好。今天是个大喜的日子啊！哎，应该说是双喜临门呐。方平、秦小阳同志在献身国防的过程中，在一个值得纪念的日子里走到一起了，向你们表示祝贺啊！今天啊，在祖国的地平线上，第一次飞起了我们自己制造的导弹，这是我国军事装备史上的一个重要转折点。好！我已经用电话向毛主席和周总理汇报了这个胜利的消息，他们让我替他们向所有参加试验的科学家、工程技术人员，还有基地的所有指战员表示感谢和祝贺。来，让我们为今天的胜利，为我们祖国的强大，干杯！祝贺啊！谢谢。主席啊，要不要向苏联方面通报一下呀？要告诉我，告诉那些真心帮助过我们的苏联同志，让他们知道这个消息，我们要感谢他们呀。我们终于有了自己的导弹啊！只要下决心呀，没有干不成的事。嗯，这是主席决策的正确呀。哎，不能这么讲，决策的时候你们是举着拳头的，我可不敢要这个功劳啊！这个功劳啊，应该是全国人民的。我们穷，干这样的大事要花大钱，一分一厘啊，都是从老百姓的嘴里省出来的。没有老百姓的支持，是干不成的。出大礼的是那些科学家，还有我们的官兵，他们吃了大苦啊，要感谢他们才是啊。从1957年冬天选厂开始，到1960年冬天发射第一枚导弹，刚好三年。陈士举、孙继先率领数万官兵，以370条生命的代价兑现了对中央的承诺，建成了导弹试验场。数万工程兵、铁道兵也随即撤离基地。但是建在沙漠中的200多公里铁路线需要守护，于是
1000多名官兵被确定就地转业。一班，向前三步，走。请摘下领章帽徽，开始。道理已经讲了，我不再啰嗦，快点。那就从班长开始，一个一个来。一班长，动。连长，留下来看铁路，当巴沙工我干，再苦再累我干，就是干一辈子。我要是有一句二话，我就不是娘养的。但是让我脱下这身军装，我不干。舍不得军装，说明你是个好军人。是军人就得服从命令。你们说破天，我就是想不通。电影上大家都看到了，从朝鲜回来的人，人家都带着大红花，锣鼓喧天的迎接啊。我们有吗？没有。一门关的把我们拉到这儿来，说什么了吗？没有。同样是英雄啊，人家回家见爹见娘，娶媳妇生儿子，我们连爹娘的模样都忘了，说啥了吗？没有，不在乎。在这儿吃多少苦不说了，为国家造导弹，只让咱去呼噜行。修铁路是干啥的？不就是运导弹吗？那同样搞导弹，凭啥人家穿军装，我们穿老百姓的衣服？不干。当工人当老百姓回家当去，干嘛在这儿当啊？你这媳妇都找不着，人家谁家大姑娘都跑到这儿来嫁给咱呀？不可能。你别瞎扯淡，工人就不能找老婆吗？连长，你有老婆，你说服不了。下站来，到，服从命令，上交领章帽徽。不可能。那是哪个单位的？这个好像是驻地就地转业的工程兵，叫他们团长政委到这来。是。你们是怎么做的工作？副司令，该做的都做了，可做不通啊。你们是领导干部，做好战士的思想政治工作，那是你们的职责。什么叫做不通？扯淡！你告诉我，你们来通了吗？谁要是没通的话，去跟党章和军人调令去谈。哎，副司令，说，有个新兵，不愿意脱衣服，是年初刚进团的新兵，才16岁，是个孤儿，身体也比较弱。这孩子还尿床呢，我们把他放到团部当公务员。不过人特机灵，特别是学人说话，说谁像谁。给他找个地儿吧，就他一个。去通知他，到我这儿来报道，给我当勤务兵。是。虽然我们是工兵团，但我们绝对不是孬种。在朝鲜，我们死了138人；在这里，我们死了6人。从来是流血当流汗，但从来不流泪。今天要破个例，就一个例，为了我们的导弹事业，别说是军装，就是扒了皮去了骨头，也是铮铮铁骨，也是英雄好汉。执行命令。
叫什么名字？蒋，蒋全。你一定要记住你的这些战友。是，首长。的影片非常的鼓舞士气，下面有请司令员给大家讲话。同志们，从敦煌来到这里，来到这荒无人烟的戈壁滩上，住帐篷喝苦水，顶风沙站寒暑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大家都不知道，这是一件大事儿，一件天大的事儿。一旦走入风声，可能干不成了。我今天告诉大家，我们的任务就是在这里炸响我们中国自己的原子弹。怎么还不睡啊？怕尿床是吧？尿床怕什么呀？我也尿过床。红军战士伟大吧？啊？那长征的时候，像你这个年纪的红军战士，他可不占少数啊。那每个小鬼都尿过床啊，哪有不尿床的？是人都尿床。没事，睡吧。嗯。睡吧，你就踏踏实实的睡。有本事你给我画一个世界地图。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你已经转过两次行了吧？这回国家需要你再次转行，行吗？我愿意。这回可能要和文玉先生分开，也许会很久。你知道，兰州油浓缩厂苏联专家走了，我们没人搞过这个专业，所以想让你去把那里的核扩散搞起来。好的。这件事情要绝对保密，暂时还不能告诉文玉先生。我明白。请出示证件。二机部接上我来的。好，请进吧。谢谢。李院长，陈教授来了。好，快快快！啊，陈教授，你好，我叫李觉。陈教授，这是我们的李院长。哦，李院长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来，请坐吧，坐。您请。请坐。对，这一路上辛苦了。对了，给您倒点水喝。哎，别客气，别客气。来，
张教授，来，你坐。哎，坐坐坐，好好，谢谢谢谢。张教授，调你来呢，是想请你参加原子弹的研制。你说原子弹？对，原子弹。抱歉抱歉，我真是一点思想准备都没有。可以理解，这是我们国家的最高机密，就连你们南京大学的领导都不知道。是前三强推荐的你，最后批准的是总书记邓小平。程教授，其实很抱歉这么急着把你调来，我知道你很多方面没做好精神准备，慢慢来吧。没事没事没事。哦对，你看，陈教授，这个呢，你看，这是我们原子弹研究的整体的规划和设计，好吧？你看一下，来，你坐，你坐，你坐。陈教授，你看，这上面呢是我们请的部分的专家的名单，你看这里面有王冠昌啊，郭永怀，不久，邓稼先、程开甲、庞桓武、王冠昌继朱光亚之后。被任命为核武器研究院副院长。王先生，这次钱三强同志请您来，是想请您做另一件事情，和杜布纳的工作完全不同，想请您领导和研制原子弹。哦，您愿意吗？我当然愿意，我愿意以身殉国。您是世界上闻名的科学家。